在这个网络的时代啊，我们的生活都跟 Google 紧紧绑在一起了。尤其是现在啊，居家上班上课不能见面， Google 云端的使用啊，相信大家都再熟悉不过了。除此之外啊，我自己还是 Google Chrome 浏览器的爱好者哦，相信很多探友们也是啦。那大家知道什么是 Chromebook 吗？它是采用 Google 设计的 Chrome 的作业系统，虽然看起来跟我们一般常见的 Windows 或 Mac OS 作业系统好像不太一样，但是如果你有使用过安卓手机的话，就不需要重新适应咯。我自己是很快就上手的啦。好啦，那今天就来看看我一整天使用 Chromebook 的生活跟心得吧。之前电台少女还开箱过不少的 Chromebook， 今天我就来一并开箱评测两台华硕 Chromebook 的新成员，分别是 ASUS Chromebook Flip CX5 跟 ASUS Chromebook Detachable CM3。 我会先说他们两个共同有的特色，然后再各自介绍他们的规格。最大的特色就是他们兼具了平板跟笔电的功能哦，他们可以触控，而且都有标配 USI 触控笔可以使用，无论你是要外出工作啊，还是要在家休闲，也都有适合的 Chromebook 可以选择哦。像是 Chromebook Flip CX5 的最大特色就是非常受大家欢迎的翻转萤幕了吧，可以直接翻转360度变成一台大大大平板。而 Chromebook Detachable CM3 有可以轻松拆装的键盘跟灵活运用的支架，让平板跟笔电之间运用就可以更快速的切换。有在使用 Google Chrome 的探友们应该都知道它非常的方便跟人性化吧，没错，用过就回不去了。而搭载 Chrome 系统的 Chromebook 我整理出了以下三大特点。首先是简单容易操作，从开机到使用呢是非常的快速，而且它续航力很长，我一整天使用下来是不太需要充电的。此外我自己也非常依赖 Google 生态系，只要在 Chromebook我登入我的 Google 账户它就会同步我的资料哦。像是 App 书写也都非常方便，你不需要再去另外下载 Google Chrome 或者是同步设定那些步骤，这样就可以让跨装置的使用可以更完整的串联起来。而且界面直觉性高，就像你平常在使用手机或平板那样操作。除了可以使用 Google 工具之外，还支援了 Android 应用程式哦。透过 Google Play 商店就可以直接下载 App。不过可能要注意，有些安卓上的 App 跟这里的作业系统是不相容的，就没有办法下载使用哦。再来呢，有使用 Google 生态系的探友们应该也很依赖 Google 云端吧？没错，我就是。Chromebook 提供了各式的云端服务，主打了协作共享的概念。大家共同编辑文件就不用档案传来传去，还要担心说可能打到一半电脑突然出状况没有存到档，就真的很方便。接下来我会分别针对这两台 Chromebook 跟大家分享他们的外观特色、规格以及我一整天使用下来的感想哦。首先就是这一台 Chromebook Flip CX5 啦，规格的部分我等等就用字卡的方式呈现在旁边给探友们参考咯。搭载了 15.6 寸 Full HD 的萤幕，三边是 Nano Edge 的窄边框设计，全白色的外观搭配全黑的键盘区设计，不得不说真的是蛮漂亮的。而且萤幕可以360度的翻转哦，适合用在不同的情境，你可以摊平跟其他人分享萤幕，你也可以折叠成平板来使用。在空间比较小或是通勤的过程中使用也比较不会受到限制，而且折叠成平板的时候就不用担心会误触到背面的按键哦。官方重量是 1.95 公斤，我自己觉得更适合平常就有在使用大台笔电的踏友啦。而且它还配备了双喇叭哦，我觉得声音听起来更立体、更清晰、更厚实了，拿来看剧、看电影就是很棒的享受。开机键跟音量键就在键盘的侧边，这样当你在使用平板模式的时候不用翻过来就可以直接控制了。侧边还有两个全功能的 USB-C 跟一个 USB-A 的连接部，以及一个 HDMI 2.0 可以支援最高60赫兹 4K 显示器的连接部，还有配备 microSD 卡的插槽，这对爱存东西的我来说呢很加分。耗电量实测的部分，我一般使用下我来播放 YouTube 影片的话，10分钟掉电量是 3%， 30分钟掉电量是 9%， 一个小时呢掉电量是 18%，蛮稳定规律的啦。官方表示他们的续航力最高是可以到12个小时哦。在使用的时候画面的右下角点开，可以直接看到所剩的电量跟预估的电量还可以使用多久。哦，对了，它还有附一支 USI 1.0 的触控笔哦，有感应的功能可以画出不同的粗细，适合喜欢手写笔记的踏友。磁吸式的笔架可以吸在笔电的侧边，而且也不会影响 microSD 卡使用哦。跟大家分享我会拿来玩你画我猜游戏，超赞的。接下来就是比较轻巧的平板电脑 Chromebook Detachable CM3， 拥有 10.5 寸 Full HD IPS 的触控萤幕，以及一体成型矿灰色铝制的机身，搭配了房屋的灰色支架保护套。这个保护套很好看，我自己很喜欢。
键盘你可以选择是要平放在桌面上，或是要有点倾斜比较好打字的角度。另外啊，支架的保护套就可以自行调整你要弯曲的角度，而且它跟键盘一样都是可以拆装的哦。看你的使用情境啊，你想要直视的使用呢，还是横式的使用？直立的模式啊，就适用于一般的浏览网页、使用社群聊天啊、阅读等等的；而横向的模式啊，就是适合你在看影片或是玩游戏的时候。官方表示啊，使用配备的45瓦变压器，充饱电的话可以持续使用长达12个小时哦。在看影片的耗电量实测啊，连接 WiFi 的情况下，我的音量跟萤幕都开到70%，10分钟的掉电量是2%，半小时呢掉电是5%，1个小时只是掉电了10%哦。而它的触控笔啊是内嵌在平板之中的，收纳到平板里面、啊、就可以快速的充电。官方表示啊，只要充电15秒就可以使用45分钟，也是非常的方便。前面也讲到啊，可能有些人会担心说，我要重新学一个新的操作界面，是不是很麻烦啊？其实啊，要开始使用 Chromebook 是非常的简单的哦。我今天就来实际操作一次给大家看啦。一开始啊，你需要连线网络，你可以选择要登入 Google 的账号，或是使用访客模式。登入 Google 账号之后啊，就会有一些选项要你勾选。如果是选择访客模式啊，就可以很快速的启用。进到主画面之后啊，就可以从右下角去查看状态跟快捷设定。左下角的圆圈圈呢、啊，你可以去探索一些应用程式。界面的操作啊，就是这么的简单好懂。其他使用的部分啊，基本上你有用过 Google Chrome 浏览器或者是安卓手机的话，就一定不陌生，完全不用担心好吗？界面啊，有点像是电脑跟平板的结合，你就把它想象成是一台大型的平板，在办公的时候呢，又能像电脑一样顺畅好用。另外，这两台都有一个触控板哦。不过它整个触控面板都相当于滑鼠左键的部分。我一开始还一直想要用右下角去点右键，结果都没有反应，也不太习惯。那如果你想要右键功能的话，你就要两只手指头一起按就可以啦。如果还是不习惯的话，你也可以选择外接滑鼠哦。另外啊，我觉得它的萤幕的触控上呢是很顺畅、很准确的。不过啊，我觉得萤幕的摩擦力对我来说稍微大一些些，这也看个人习惯啦。如果跟我一样啊，喜欢触控萤幕是非常滑的态哦，你也可以选择再去加贴萤幕贴，而且这样也比较不会刮伤萤幕哦。如果你不知道什么情境适合使用 Chromebook 的话呢，我帮大家整理了以下4种使用情境跟适合族群哦。如果你是教育工作者的话呢，它就是你的备课好伙伴。首先啊，就是我前面说到的续航力长嘛，而登入跟教育部整合的 Google 教育云端账号啊，你就可以在 Classroom 去建立课程啊，批改作业。在 Google Meet 上也有更多进阶的会议互动功能哦。另外，老师就把教材啊、作业都存在云端，减少纸本浪费啊，也不怕忘记备份了。接着啊，轻松好入手，而且简单好操作的特色，可以说是校青机的第一首选了。通常啊，爸妈拿手机、平板都是拿来做什么呢？大概可能是看看股票啊、看剧、看影片、滑滑 Facebook， 或者是手写记事等等，都是非常适合的啦。而且啊，如果长辈还有使用安卓手机的话，就更不用担心上手问题啦。再来啊，如果你是爸妈的话，这可以考虑是买给孩子的第一台笔电哦。因为 ASUS Chromebook 有多款防摔、掉落、碰撞的设计，我觉得不一定是小孩啦，我自己就蛮需要的。虽然官方表示它很坚固耐摔，不过大家也不要没事去测试摔它哦。而且啊，家长也可以透过 Family Link 这项功能，就可以轻松掌握孩子的设备使用状况。我以身为孩子来说，我可能没有很希望这项功能啦。最后啊，云端即时作业对办公族来说也是非常需要的啦，可以跟同事啊、客户即时共享协作档案，让你远距工作效率也可以很高哦。而且前面也说到它很轻量、很续航力高嘛，所以啊，你出差的时候也可以很好携带，有翻转跟触控的萤幕啊，要跟客户展示内容也会非常的方便。所以说起来 ，Chromebook 就很适合全家大小一起使用嘛，像是现在疫情下，很适合作为远距教学的载具，爸爸妈妈拿来追剧、工作之后啊，只要切换 Google 账号到儿童模式，就可以让小朋友来学习使用咯。好啦，今天的使用心得分享就到这边了。看我们最关心的价格部分，我就用字卡方式呈现在这里。能够兼具平板跟笔电的功能啊，一直以来都非常的吸引我。而且啊，有键盘跟触控笔对我来说也是非常的加分。因为至今啊，我在使用笔电的时候，还是会忍不住用手去点萤幕。有太友们也是这样的吗？我的总结啊 ，Chromebook Flip CX 5啊，它就是一台具有平板功能的笔记型电脑，它适合用一些不同的 Google App 啊，像是写 code 啊，或者是网页编辑，就是适用在工作还有商务运用上。而 Chromebook Detachable CM 3啊，定位就比较偏向可以搭配键盘使用的平板，适合现在大家要远距学习啊、云端运作、娱乐影音跟居家运动等等需求。我自己觉得啊，如果是追求轻便好携带，平常主要拿来当做平板使用，像是看看剧啊，或是随身带的，都可以做基本文书处理。如果又想要画图笔记的话呢，你就可以选择这台 ASUS Chromebook Detachable CM 3啦。那这一台 ASUS Chromebook Flip CX 5呢，对我来说就有一点太大了。
不过啊，如果你喜欢大萤幕或是有更多办公商务使用需求的话呢，就可以选择它。总之啊 ，CS5500 适合在家使用 ，CM3000 啊就适合外出携带。无论你是要在家还是外出啊，使用 Google 账号跟云端功能，工作或是追剧的进度都能无缝接轨哦。总之啊，希望大家有机会都可以体验看看啦。欢迎探友们在影片底下留言，跟我们分享这两台 Chromebook 哪台最吸引你以及为什么吧。我是平板笔电我全都要的电踏少女雨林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